心经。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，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色香味触法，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多以波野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，三世诸佛依波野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故知波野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波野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卡爹卡爹帕拉嘎爹帕拉生嘎爹波智娑巴诃。以下是《心经》的白话注解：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意思是讲紧啦，修行啦，就要学观世音菩萨一样，去达到超越生死的无上智慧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讲紧系啦，我哋要观照我哋自己嘅五个觉知，受想行识都系空噶。当你明白到呢一样嘢，就可以超脱我哋嘅痛苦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。佢话啦，我哋所有嘅形态、形体都系空噶，而空亦都等于形体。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形体啦是空，空是形体啦，感受妄想行动变色亦都是空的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意思呢，就是讲紧当你去除了五蕴这些妄想之后，所有的东西其实都是一场空，没所谓的生灭，也都没所谓的污垢干净，也都没所谓的多和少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色香味触法。他说，因此我们在空里面是没有形体，也都没有任何的感受、妄想、行动和意识，也都没有眼睛、耳朵、我们的鼻、舌头和身体，以及我们的心，也都没有形状、声音、气味、触觉和我们心所认知的一切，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。所以啦，从来啦都冇我哋嘅眼啦、耳朵啦、鼻啦、舌头、身体所认知到嘅一切，亦都冇意识嘅一切，无无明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。所以啦，根本啦就系冇迷失噶，亦都冇迷失嘅穷尽，冇衰老啦，亦都冇死亡。无衰老及死亡的穷尽，因为根本就是一场空，无苦集灭道，所以根本就没有痛苦的根源了。当你知道没有痛苦的根源，就没有贪嗔痴这个烦扰，也都没有一个答案告诉你有什么方法可以解脱。因为当你了悟这个是一场空，你就会知道任何方法都是空。无智亦无得的意思，
既然一切的法都是空，就无所知，亦无所得，即是说我们以为的得和失都是假的，都是幻象，都是一场空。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多以波耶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。就是因为根本就是一无所得啊，就如同菩萨这么说，超越生死的无上智慧，自然你就知道，哦，原来我们的念头是没有妄心，亦都没有挂碍了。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因为已经没有思想上面的阻碍，所以亦都没有惊恐的心了，远离一切不合道理的念头，你自然就有彻底的安乐，可以到达彼岸。三世诸佛以波耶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过去啦、现在啦，以及未来，所有的一个修行者啦，都会明白这个以上的无上智慧，去达到啦一个真真正正的觉知。故知波耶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因此啦，我哋知道这个无上的智慧是我们宇宙的真理，是所有光明的真理，是大乘行者最顶尖的真理，是无可比较宇宙的真理，可以消除一切痛苦，绝不虚假。故说波耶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。因此要到达无上的智慧，就可以是去领悟这个咒语。咒语如下：卡爹卡爹帕拉卡爹帕拉生卡爹波之索巴哈，意思是走啦走啦，跟我一起走到快乐的彼岸，全心全意地去走到彼岸。接下来啦，我会很简单地去分享我自己在心经里面所个人的一个了解和体悟啦。其实呢，在《心经》里面所讲，就是讲的呢，我自己感受到，就是我们的肉身在这一生里面会是去投射着所有我们的信念，我们的情感投射出来的 一切的心识， 是去将我们内在一个意识的世界啦投射下去现实世界里面，去产生很多的我们现实世界的一切的故事，包括我们的想法啦，我们的感受，是啦。那意思就是说呢，其实呢，菩萨里面所讲就是，其实呢，一切都是幻象。幻象的意思就是说呢，我们的人生呢，就好像播着一套我们里面心识所投影出来的一套戏啦。所以啦，你就是一部啦，你生命的投影机，你的信念啦就是投射着你所有现实世界的一切。那所以啦，当我们去了悟这个生命的一场幻象的时候，你所感受到很强烈的所谓的痛苦啦，那已经啦是不再是痛苦啦，因为啦你知道所有东西都是幻象，都是你自己投射出来的。所以啦，妄念的意思就是讲紧呢，我哋嘅念头啦都系虚妄嘅。咁因此咧，点解可以解脱嘅意思就系话啦，你了悟到一切都系一场空嘅时候，一个虚幻嘅时候，其实咧所谓嘅快乐啦、痛苦啦，所谓嘅过去啊、现在、未来啦，都不真实存在。所以呢就可以啦是到达彼岸啦。好啦，咁今集呢就嚟到呢度，我哋下集再见，拜拜。